Hello，大家，我是 Dory。这次我们从西雅图出发，一路开进加拿大，以床车露营加酒店休整的形式，沿着落基山脉花9天的时间走一遍冰川、优鹤、Banff 以及 Jasper 国家公园。我们几年前已经来过了，所以这一次呢，热门的景点我们通通都不会去。在这4个国家公园里，冰川国家公园绝对是最冷门的一个，也经常被人跟美国的同名国家公园搞混，但它却是我们个人的宝藏推荐。好啦，那这一集就跟着我们的镜头去冰川国家公园看一看吧。Hello， 大家，我们现在在 Kamloops， 一个加拿大BC 省的一个小城市。昨天从西雅图开了5个小时，开过来，晚上11点多才到。我们现在出发往加拿大的冰川国家公园开，差不多是3个半小时。因为我们是临时决定来这趟 road trip 嘛，所以我们的 campground 其实都没有订到。这边的国家公园比较好的是，它都会预留基本上一半的 campground 作为那个 first come first serve， 所以对我们这种说走就走的旅行还稍微 friendly 一些。对，现在天气超级晴朗的，不过我们已经经过了大概4-5片乌云了，每一次进到乌云里面就会开始下大雨。我们到营地啦，这后面就是这个雪山哎。因为这几天也是美国的国庆，然后也是加拿大的国庆，就路上车子也特别多，我们刚刚还在担心会不会没有位置，不过来了以后发现其实有超级多空位。这就是我们住的 campsite， Elysial Wet， 是这样念吗？不知道。它还有每天的 fire permit 是单独收费的。哦，如果你要点火的话。对。哦，所以你的 daily camping fee 就是每晚是18块，如果你要点火的话就再加13块，是不是？对，它这个 daily fire permit 13块钱其实是包含了木头 firewood， 然后他说每一晚 no more than one arm load， 就是胳膊只要能抱起来就可以。对。这里就是可以拿木头的地方。这么大呢？这个真的是我见过最干净、最整洁的营地厕所。美国什么时候可以进口一下这个厕所？这种就是一个arm，对吧？对。这边是有熊的，所以它cooler 也不能放外面吗？对。垃圾啊、食物啊、宠物的食物、水瓶啊，都不能，任何有气味的这些都不行。对。这个好大呀。哦，它会给你提供这种可以放食物、可以 lock 住的这种 storage。对啊，很新啊。我们这次其实看了好几个先到先得的营地。这是第一个，也是最优的一个，因为我们明天要爬的山的 trailhead 就是在这里。只是没有考虑到这方圆100里居然没有任何的餐馆和超市，所以我们只能再开车1个小时去了最近的一个小镇上买补给，吃一个晚餐，然后再开1个小时回来。我们冻了一些矿泉水当冰，然后要把刚刚买的东西放进去，还有明天的买了2个这种越南三明治，明天爬山的时候当饭吃。之前好像没有介绍过，我们买的这个车里的床垫，它是完全贴合我们这个车型 Forerunner 设计的，这边有2块凸出来的。然后上面再铺上这个 Nemo 的双人床垫，它2边是可以拉开的，如果太热的话就可以把拉链拉开，不然就是一个这样的睡袋，它可以这样跟下面的睡垫绑在一起，就不会松掉了。它这个是床单被子一体的。
它这还有一个超大的可以盖住头的，这样子很冷的时候就枕头放在这儿，睡在这儿，然后可以把头也盖上。早上好呀，我们要吃个早餐，然后出发啦。我们来烤2个饼，这个是我们最近很喜欢吃的这个英式洞洞饼吗？反正最近才在美国发现有这个卖的。对，我们放上这个昨天超市里面买的芝士片，另一片我们来抹果酱，还有果酱就都会钻到这个孔孔里。然后吃的时候就特别入味儿。我们这个加了芝士的也出锅了。哦，天哪！它里面是这样，像发糕一样，一轮一轮一轮，有点像那种黄金糕。然后我们露营一般没办法洗头嘛，我们就会用这个。dry shampoo 干洗发喷雾，这款我一直都是用这个牌子，我觉得这个最好用哎。然后这个 overnight deep clean 也是我第一次用，试试看。好像挺好用的，就感觉很干爽，味道也好闻。昨天晚上睡得特别好，今天早上吃的也很好，所以现在一整个状态就是非常开心，加上精神百倍。好吓人啊！它这个 trail 上说会有一些雪崩引爆的炸弹的弹壳，它还是 unexploded， 为啥呢？那不地雷吗？现在走了差不多半个多小时了，这半个小时的话，基本上全是上坡。可以看看，这又是一个往上的。我们出发的时候是9点半，然后这个预计的话是走6.5个小时。我们比较菜，大概7个半小时吧算。看到了这里有一个气象观测站，然后这上面能看到吗？有一个小房子，可能我们是要走到这个上面，现在是走了2000多 feet， 还有3000左右。看这里真的很美耶。我们找了一块石头买中饭吃一吃，现在差不多是12点钟了，我们都已经非常饿了。吃的是这个昨天晚上的那个越南餐厅买的越南三明治，太满足了，它肉也给的很多，再配上这个景。吃饱喝足，那我们继续上路喽。这条线路呢，总共是15.6公里，有1000多米的爬升，官方评价是 very steep， 非常陡峭。但我们现在走下来，觉得还挺舒服的。它是比较平缓的爬升，没有我最讨厌的楼梯。最主要呢是沿途的风景非常美。从森林走到我们刚刚那一片雪地平原，中间有一些小湖泊和溪流，再到现在的山景，每一步都有不一样的景色，就很有意思。这个房子已经在我们下面了，你看这里有一个岔口，可以走到那个房子去，但是我们当时没有去，然后到了山上才发现，原来这房子已经过了。这段雪地还是比较陡的，不太好走。其实我们带了雪鞋，但是懒得拿出来了。
顶啊。这 trail 确实不太累。对。我们现在就爬到 trail 的最尾端了。这边这根牌子上面写的就是 end of trail。的 end of trail， 但是后面这个 ridge 还是可以走。目前的话，就是 trail 的痕迹已经看不到了。后面就是沿着这个山脊走，然后两边都是悬崖，好像没有 official 的 trail， 就是要自己看这条路。在这个雪地上，其实都是有人走过的痕迹了。最终应该是要走到那个尖尖那边，严格踩着别人的脚印走，因为不确定这是雪地的。另外，对，旁边是什么？底下有没有石头？后面这个 ridge 就是我刚刚走过来的。那是悬崖哎。对。还有一段。它路还是蛮宽蛮平的啊。是啊，而且有这么多石头挡着，就是你被包起来的感觉。对。这块得爬上去。得爬上去了。你先爬吧。那你拍我一下。再拍呢？啊，再拍了。是不是很狼狈啊？还好。要不这段就剪掉了。掐了不播。它这个山比较难爬，然后包括还有后面那个，我就决定不爬了。松松想要自己去探索一下。其实不难。对。哇，你都快出画了。我就坐在这个小平台上帮忙看包，然后等一下，因为它这个包也实在是有点重，所以松松背着我的小马甲上去了。天哪，这是在干嘛呀？现在到了这个 ridge 最高的地方，其实前面还有一段，但是这个有点太窄了，就不过去了。这是这边的 view， 全是雪山。原来这就是不，你是那边走的，你是那边走的，前面是悬崖。原来这就是登山嘛。你可不要再开发一个这样的兴趣爱好了。确实，就是到顶的时候真的非常爽，有种征服了它的感觉。并没有，人不可能征服大自然。下山的路好像比上山更困难一点，先是雪地的陡坡变得有一点可怕。上山时很庆幸的没有台阶的路，到了下山的时候几乎就是整整8公里的下坡，走得脚非常的痛。不过总的来说，这应该是我们近期走过最美的徒步路线，而且整段旅程几乎都有信号覆盖，在加拿大冰川国家公园推荐给你们哦。它这里有一个亭子，然后写都是什么时候看到了熊。比如今天早上9点多就有人看到了，当时我们在走 trail， 他是在这个什么 creek 看到的，然后上面有很多前2天在这个 campground 都是在 campground 看到的。我们来煎这个 AAA 的 short rib， 17加币，换算成美金还挺划算的。这个牛肉加一点上山蘸水，我带的。
来尝一下这个加拿大的苹果汁，它跟冰岛那个价格差不多的，也是2块多5瓶。苹果汁好喝吗？还行，感觉是比冰岛的要酸一些，然后它的苹果味是那种偏熟透的苹果的味道。我们2个今天都饿晕了，那我们就吃一吃，下集影片再见喽，拜拜。